之前是有流鼻涕，晚上白天都咳有痰，现在应该不怎么咳了啊。还有没有痰呢？对对，现在都没有了。他上次咳嗽咳得比较频繁，白天晚上都咳，然后大便不怎么好，有点口气，有点积食，出汗也比较多。偶尔咳一下或者轻微咳嗽没关系的，他现在不怎么咳了吧？他现在应该不怎么咳了吧？好的好的。从你舌苔前半部分来看的话，还是比较干净的，这孩子舌苔还是可以的。它还是脾胃里面有积热的，肠胃里面有积食所导致的积食热。因为现在添加辅食，有时候它会有一点点便秘。因为它辅食吃的比较多，比较杂，小孩子脾胃功能本来就不好，所以小朋友一吃多了，吃杂了，就会容易引起咳嗽、感冒。那你没什么问题，那你去家里观察一下好吧，给他清淡饮食一点，不要吃太杂。对，他特别能吃，就是吃奶的话，正常的话就是要吃的也比较多，有时候给少了就开始闹，但是我又怕给他给多了，他就积食。小孩子不知饥饱的嘛，吃多了很难去消化跟吸收的，因为本来脾胃就比较虚弱，这孩子。还是不要给太多是吧？是的，3分饥与寒，保证3分饥与寒啊。可以，没问题。好，行。他现在咳嗽已经差不多了，不怎么咳了，但是仍然有点积食，然后舌苔有点厚，出汗也比较多，这是脾胃虚弱的一个表现。我给他治疗方案是继续开了7天的贴敷，健脾消食，去恢复他的脾胃功能。同时叮嘱他的饮食一定要注意，不要吃太多太杂，然后做到3分饥与寒。因为小孩子疾病并没有那么复杂，大部分是脾胃虚弱所引起来的。只要脾胃功能好，抵抗力能够增强，孩子自然而然不会那么容易咳嗽和感冒。